这2天在中印边境一个机器人视频，彻底把三哥们给弄崩溃了呀！三哥这种从官方到民间的集体破防极其罕见。12月2日，印度经济时报报道，多个三哥网友转发病毒视频，说高海拔的中印边境出现了一个类人生物般的身影，正在冷冷的监控印度部队的动向。然后印度经济时报的报道就开始进入到一个诡异的节奏，先是说这个玩意它不一定是机器人呐，很可能是个被误认的替身，或者是地形造成的视觉扭曲。然后他自己也觉得不靠谱，说机器人这么危险的东西怎么能够把它放在世界上最敏感的边境上，引发了冲突怎么办呢？就这个逻辑吧，就有一种我弱你别碰我的感觉呀。最后经济时报还是理性的分析了一下，认为可能是一款东大在2025年7月发布的工业级类人机器人博克尔 S2。 比起印度媒体的遮遮掩掩，推特上三哥的网友们则更加的性情，直接原地崩溃。有的说中国的类人杀手机器人正在边境巡逻，肉体和金属战争的时代开始了呀，2030年还有谁愿意派儿子上前线的？还有的说了，完了，中国已经进入到机器人觉醒的时代了，这不是美国呀，是中国批量生产的野兽啊！油管上三哥的网友做的视频标题也是印度陷入恐慌，中国在印度边境部署了机器人士兵，但下面也有想得开的三哥说不怕呀，让好莱坞里面的印度军队去跟机器人打吧。我感觉你在内涵马上要上映的抗中神剧120勇士呀。其实2022年我们就已经在中印边境开始部署无人战斗车辆，或者叫做战斗机器人，但是当时的三哥不信呐，消息一过去，印度时报马上就跑出来辟谣。2022年1月7日发表了一篇文章，引用了印度陆军的说法，说没看见，感觉他们在吹牛。同时说中国人换机器人他也能理解，因为他们的士兵根本不适应高海拔严寒地区，没有我们印度士兵的顽强的意志品质。这个说法你开心就好，好吧？未来你有的是机会用你的意志品质直面现代军事克苏鲁的恐惧了呀。那有的小伙伴就要问了，三哥他自己没有机器人吗？他不也是制造业大国吗？ GDP 不是超日本吗？他国产了那么多可摔可趴可炸膛的军工，他也可以造机器人呐。三哥招了呀。今年的1月15日，印度陆军在普纳举行的第77届建军节，三哥就整了一个机器狗方阵，后面一群三哥人手一个遥控器跟着，耍宝的程度已经完全取代了那些杂技飞车的戏剧效果。根据印度方面报道，这次印度陆军共采购了100只机器狗，总价相当于2.6亿人民币，平均算下来每只机器狗的价格高达260万人民币。那有的小伙伴就要问了，你在说啥呀？这个破玩意要260万呐！这个事情就要说到2023年，迫于这个世界上很多大国的无人化军事设备都取得了很多突破性的成果，三哥认为自己作为地区军事强国，也必须拥有先进的无人化的智能的国产装备。听到这里的小伙伴就知道了呀，印度一旦想拥有自己的国产军工就完了呀。然后23年的9月，印度陆军紧急采购了100只机器狗，印度陆军把这批机器狗称为 Muse 多用途腿部装备，就是要一批单纯的山区货拉拉。结果就这么点需求，根据 The Point 援引国防机构消息人士透露，合同金额高达30多亿卢比，约合3700万美元。按照三哥的说法，因为还包括运载车辆等系统配套设备，所以折合每只机器狗的成本价格约合37万美元。我也不知道咋算的呀，反正就这么下单了呀。根据三哥国防机构紧急采购的要求，所有的订单都必须下达给印度公司，所以印度陆军由印度国防研究与发展组织，就是我们的老朋友光辉之父阿琼之母 DRDO， 由他资助的开发机器人产品的德力机器人公司 AeroArc 签署了采购合同。然后谁也不知道 AeroArc 到底是咋印度国产的，反正到了2024年的6月他就交货了呀。第一批25只多用途腿式设备 Muse 的机器狗就这么水灵灵的送到了印度陆军前面，堪称印度军工的奇迹。饱受阿琼因萨斯摧残的印度陆军啥时候受过这个待遇啊？异常的兴奋，马上宣布退役4000头骡子，也是苦日子搞多了呀。但是 AeroArc 到底是怎么研发生产的，还是没有人知道。直到有人发现2023年的12月11日，他接受了一笔479万美元的融资时，做了一个重大的财务承诺，就是要和一家幽灵机器人印度的公司秉承印度制造的倡议，把70%的机器人零部件放到印度当地制造。幽灵机器人印度公司应该就是美国陆军供应商幽灵机器人公司的印度
分公司。再一查它的注册时间，2023年4月19日，对，就是印度陆军刚刚决定买机器狗的时候，注册的资金仅仅1万美金。再看 AeroArc 交付给印度陆军的这个 ARCV 骡子和幽灵机器人公司的明星产品 Vision 60，不能说一毛一样，只能说差个 logo 啊。好家伙，什么叫印度制造啊？这个叫特毛的印度制造啊，纯贴牌啊。但问题是，一个贴牌的机器人，你还敢卖260万一辆法拉利啊？咱们先不谈技术啊，就你这个成本，三哥，你到底是打算怎么跟我们几万块钱一台的机器狗在边境互拼的呀？靠你的意志品质和乐观向上的精神嘛，傅亮。2020年9月，自诩为南亚小霸王、联合国第6长的印度公开向全世界进行招标，建造印度独立以来的第一座现代化制化肥厂，以改变印度化肥无法自给自足的困境。消息传回国内，中国互联网上一片质疑，印度为什么连化工行业中最为基础的化肥都制造不出来呢？化肥的制造原理方法极为简单，这里以农业生产生活中最常用的尿素来举例。通常来讲，制造尿素只需要无烟煤与天然气2种原材料，尿素的制作也只分为氨的合成和氨加工2部分。其中氨的合成需要将无烟煤与天然气通过机器制造成一种含有氢气和氮气的原材料气体，并通过一定手段将原材料气体中的氢气和氮气去除，留下更为纯净原始的气体。再后来，只需要将原始气体通过一定的比例进行压缩，使其变成一种高压气体，制造尿素所需要的氨气便合成出来了。最后经过一定的加工，氨气就可以转化为尿素或者是硝酸铵，成为我们最终想要的化肥。这就是工业制尿素的原理，让一个小学生来看，估计都能看明白。更加可怕的是，化肥的制造存在着太多的危险因素，比如在压缩气体时，工厂要严格注意气体的气压，一旦发生非常微小的波动，便有可能发生剧烈的爆炸，严重则可能导致该工厂发生重大爆炸，动辄千万上亿的投资毁于一旦。除非这个工厂拥有绝对仅限于世界级的技术手段与安全管理措施。所以，如果一个国家已经能够掌握这么多技术，那么这个国家在航天航空事业的发展也绝对是处于世界领先地位的。因为对于地球上的国家而言，想要实现完全自主化的工业化制化肥，并且将化肥的成本压缩到可接受的范围之内，就必须在化工产业到达能够与中美俄等航天大国的发展水平。目前能够实现这一成果、拥有这一实力的国家，在全世界范围内也不超过一手之数。那些能够制造化肥的小国，无外乎都是从中美俄等大国手中引进的生产链与技术，设备的后续更新与维护都要再付给技术国一大批资金，或者干脆是以老旧的技术手段建造出数量众多的小型化肥厂，才能勉强维持一国的化肥产业发展，支撑该国家的农业生产。而这些小国的路子则在印度身上完全走不通。大规模的现代化化肥厂印度造不出来，也买不起，而小化肥厂的产量与价格更满足不了印度的需求。根据联合国农业部的数据，印度坐拥世界第2大的耕地面积，世界上第1的廉价劳动力人口与极佳的雨热条件，是世界上最适宜发展现代化农业的国家。但印度可怜的化肥产量根本满足不了 1.6 亿公顷广袤耕地的耕种需求，必须依靠大量进口。根据印度商务部的数据，2022年印度需要从国际上进口高达3000万吨化肥，以用于农业种植。由于印度不能够生产化肥，而进口化肥的价格又始终处于高位，相当一部分的印度农民压根用不起化肥，最终导致印度的土地利用效率极低。印度拥有 1.6 亿公顷的耕地，中国拥有 1.2 亿公顷的耕地，印度的耕地面积比中国多了足足1/4，因此按理来说，印度的粮食年产量应该比中国要多得多。可根据2021年的数据来看，印度全年的粮食产量仅有 3.16 亿吨，中国则高达 6.828 亿。中印两国的耕地利用率比值达到了惊人的 2.5:1， 究其根本原因便是印度的化肥产业落后，不能生产出低价高质的化肥。这足以见到化肥产业的落后对于印度的农业发展起到了多大的限制。也正是这化肥产业之伤，让2亿印度人民饱受饥饿的痛苦。从印度造不出化肥的背后可以看出，印度身为一个大国，虽然拥有着一定的工业基础，综合国力并不算弱，但是印度由于发展的时间太短，且没有合理的规划，导致印度的工业发展步子迈得过大，工业基础太过于薄弱了。对于一个国家而言，工业基础的薄弱与短板，甚至可能会导致这个国家最终走向灭亡。其中最好的体现就是印度造不出子弹的事实。相比于化肥，子弹的制造也称不上困难，并且不需要制造化肥那么苛刻的条件。
毕竟子弹仅仅由弹壳、弹头、装药、底火4部分组成，其中仅仅只有弹壳和弹头需要一定的工业基础和技术含量。一般来说，只需要有相对应的机床，并且掌握一定的钢铁制造工艺，就可以完成子弹的生产了。早在抗日战争时期，中国共产党领导的八路军队伍就曾经在艰难的敌后抗日环境中独立建设了多家兵工厂，并完成了子弹的自主制造，为中国抗日战争的胜利做出了突出的贡献。如果说印度造不出化肥，绝大多数人可能还会表示赞成，但如果说印度造不出子弹，恐怕要惊掉许多人的下巴。毕竟印度可是一个连原子弹这种大杀器都能制造的国家，怎么会造不出来子弹呢？这是违背人类常识的。但事实果真如此。从历史的角度来说啊，在20世纪70年代，印度就掌握了子弹的制造技术，并设立了多条子弹生产线，实现了在子弹上的自给自足。但是子弹虽然技术含量不高，但对质量的要求却很高。制造出子弹不难，但制造出好用的子弹却很难。之所以说印度造不出子弹，那就是因为印度自己制造的子弹太差了，完全不能够满足印度军队对子弹的需求。想要解释明白这个问题，就不得不引入一个概念，那就是子弹的良品率。所谓子弹的良品率，说白了就是在一定量级中有多少枚子弹是合格的、准确的、精准的。当一发子弹从枪械内部被激发，它可能会出现炸膛、飞偏、哑火等多种意外情况。一般来讲，越好的子弹出现意外情况的可能也就越少，精准度也就更高，对敌方部队造成杀伤的可能性也就越大。况且要是发生了炸膛之类的事故，那么将对自家的士兵造成毁灭性的打击。试想一下，假设印度制造的子弹良品率是 95%， 即1000发子弹中有50枚可能会炸膛哑火的现象，而敌国制造的子弹良品率是 99.9%， 即1000发子弹中仅有1枚子弹可能炸膛。也就是说，当双方士兵相互对射时，印度方面士兵遭遇炸膛哑火的可能性就是对方的50倍。并且哑火和炸膛毕竟虽然是小概率事件，但对于士兵和军队而言，在士气上造成的打击是巨大的。试问哪个士兵愿意使用质量差的子弹呢？愿意使用可能会让自己送命的子弹呢？就比如在2022年印度举行的一次军事演习中，一辆来自俄罗斯的特90坦克就曾因为使用了印度人自己制造的坦克炮弹而炸膛。此事的发生导致印度军队中的一大批坦克手对特90与印度自己制造的炮弹产生了阴影，纷纷表示拒绝使用国产炮弹。因此，对于一个国家的军事工业而言，子弹制造良品率是极为重要的。有时候，稳定可靠的枪械和子弹与更先进的武器而言，更能影响战场。那么，印度的子弹又为什么差呢？子弹是现代军事工业中最为基础，却也是最为重要的组成部分，是各个国家军工发展的重点。然而，在印度却并非如此。众所周知，印度人对军事装备的态度一直以来都是造不如买，买不如租。印度军队所采用的装备大多来自全世界各个军事大国，其中印度的空军中包括了从前苏联与俄罗斯购入的米格系列，从美国购入的 F 系列，从法国购入的阵风系列等等。海军上，印度的主要舰艇乃至于潜艇、航母也来自苏联、俄罗斯、美国、欧洲等等不同国家。陆军则更不用说，来自芬兰、俄罗斯、美国的狙击枪，印度自己制造的英萨斯自动步枪，来自俄罗斯、以色列的通用机枪等等，更是数不胜数。印度的陆军中常常能够看到一支10余人的战斗部队，装配了来自7、8个国家的不同枪械，是名副其实的万国造。由于武器种类过多以及各个国家之间的子弹标准有所不同等因素，导致印度想要满足国内军队所要装配的所有弹药，至少要造几十条不同子弹生产线才能满足部队的需求。但基本上有些军事常识的人都知道这是不可能的。所以20世纪为了能够满足印度的国家军队发展需求，印度大批采购外国的武器弹药，从而忽略了本国的武器与弹药研发制造。彼时的印度子弹制造业发展的还是很不错的，拥有独立自主生产子弹的能力。虽然子弹的精准度差了一些，质量也算不上优秀，但只要印度官方和军方给予支持，印度的子弹制造业绝对有可能成为实现完全的自给自足。没有资金的支持与军队的经验反馈，在短短几年之后，印度本国的子弹制造业就失去了发展的可能。印度军方高层坚定地认为，印度需要武器，根本不需要自己费心费力费钱的去研发制造，不如直接从国外购买一些精度高、良品率高的武器弹药回来直接用。所以在印度官方的推动下，印度本土刚刚建设起来的军事工业基础便被打压得抬不起头。薄弱的工业基础让印度自己制造的子弹越来越差，越来越无法满足现代战争的要求，印度造不出来子弹，彻底的成真了。这就是为何印度本国造不出来子弹的原因。
根据印度国防部透露的消息，由于印度的子弹全部依靠自进口，导致印度目前的弹药库存仅够全国使用5至10天的时间。加上印度本国并没有自主生产制造合格子弹的能力，所以当印度的子弹在10天内打光了，整个印度弹尽粮绝，只能祈祷进口的子弹能够在战争结束之前送到印度。试想一下，如果未来有一天印度真的因为子弹而打输了战争，将会是多么讽刺而又可笑的一幕。近些年来，印度人在国际舆论上越发的狂傲自大，经常将中国与印度进行比较，并经过一系列奇葩的操作与言论，得出诸如中国发展不如印度，印度才应该是第5大联合国等毁人三观的言论。然而实际上，印度所谓的强大更多是无意义的虚胖，毕竟坐拥世界第2大的耕地面积却造不出化肥，坐拥世界各强国的武器却生产不出子弹，印度在工业技术上的硬伤是难以弥补的。